听说这边河里又出那个新品种鱼了，今天赶紧过来试一下，看能不能钓到。在这边随便找了一个钓位，正宗的野钓啊，野河还是流水。今天准备来这边绷杆钓，鱼竿还是用的蒙古湛江3 5米4的，用一个短子线8字环花钳钓流水，主要是看竿梢绷杆钓。这个线上挂了气形漂，让这气形漂漂在水面上，有鱼点动的话，浮漂会拉入水中，或者浮漂有点动，可以看竿梢，也可以看浮漂。线主用的是 2.5 的主线，一个 0.6 的大连马线，6号1斗，5克的8字环花钳。底下应该有那种乱石头什么的，有可能会挂底，钓会儿看看。拉饵盘也没带，拿这个棍当个拉饵盘子算了。饵料还是用的一包搞定，剩饵料。饵料加红虫，哎，挂底了，想着这边就挂底，先挂红虫，然后再拉饵料。中鱼了啊！第一条目标鱼，哎，还不小，尽力，有几分钟，10几分钟上第一条鱼，又来一条啊！这个头都可以，换了一个颜色。又来一个，哎，都是这种鱼。前几天在这边钓还没出现这种鱼，就从昨天开始了。口特别的轻，还是。哎呀，竿梢不怎么明显动，看到浮漂抖动了一下。都是这种鱼。这边挂底有点严重，挂出来的塑料袋突然就没口了。这会儿挂底挂了头蒙，挂了3、4副子线，就一副大力马子线也挂断了。把8字环钳的8字环挂掉了，把铅皮直接夹到这个台风豆上了，不用划钳了。看这样动作明显不明显？鱼口越来越慢了，到中午了，才钓了1个多小时，来的也比较晚。看这鱼花不溜秋的，黑红黄，再挂一次底就准备收竿了啊！就剩一副子线了，收竿了啊！中午了，鱼没口了，哎呀，没钓几条，正好钓了10条鱼，收竿了啊！等下次早上来。早上的口好，到中午没口了。